好，下面作为产品经理啊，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做数据分析的时候，一般会关注哪些重要的指标啊，关键的指标。从这里看，我们先看这个转化率，叫 conversion rate。这个转化率啊，其实和这个漏斗模型是很有关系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举一个实际的例子啊，比如说电商网站，我们去用户啊，来电商网站买一个产品，买一个商品的时候，它一般会有好多的步骤啊，包括是通过不同的页面也好，或者不同的功能块也好，去完成同样的一个事儿啊。他们一般开始就是会浏览页面哈、浏览商品的页面，然后有可能会去进入购物车，把商品放入购物车，然后去完成自己的订单啊。这是第三步了。第四步啊，去支付订单。第五步啊，支付成功或者完成交易，这会有五个步骤，对吧？那其实作为产品，这种流程化的东西会非常的多啊。刚才举的只是电商的一个例子哈，比如说我们去应用一个工具，或者是完成一个注册啊，完成一个账号的注册，也是会分好几步。我们通过这样去分析我们的这个转化哈，其实就是说定义啊。我们的用户从一个页面进入下一个页面的比率啊，进入下一个页面的比率。比如说啊，再举个例子啊，用户去浏览一个博客，进入到首页可能有30个人，然后从首页点击某一个文章啊，进入这篇文章的有12个人或者15个人啊。如果达到15个人的时候，那从首页进入到这篇文章的转化率就是 50% 啊，就是 50%。 所以这个转化率啊，是根据我们具体想去分析的目标以及产品块啊，依据这个具体的流程啊，就是用户的行为流程去定义的啊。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哈，尤其是你的这个流程的环节非常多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在哪个环节转化率非常的低，那就说明这个部分需要去做优化啊，会产生问题啊。下面给大家来举一个具体的例子啊，我们来带着大家用 Excel 去分析一下，去看一下转化率到底怎么来做。Excel 其实是我们产品经理去分析我们数据啊，非常好的一个工具啊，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分析的公式也好，还是算法也好，包括能生成非常丰富的图。我们还是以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啊，一个用户的这个去电商买一个商品的这个流程来做啊。流程的话，一般比如说刚才说的啊，浏览商品，这是第一步，然后到第二步购物车啊，第三步订单下订单，第四步支付，第五步完成交易啊，这五个部分哈。然后我们一般会去统计，就是 UV 吧，可以叫做 UV 啊，其实就是人数，这是具体的数值啊，定量的数据。比如说啊，我们一开始有3000多个浏览页面的用户 UV， 进到购物车的时候有2800多啊，随便举个数啊，这些数据其实你是通过我们的服务器后台是可以完全获取到的啊，每个页面打开了多少个 UV， 多少个 PV， 其实都是可以知道的。包括其实有一些就是，比如说这个啊 IP 用户来了，我们完全知道他是在什么时刻，然后在某个页面停留了多久才进入下一个时刻的，这些完全都是知道的哈。再比如说从购物车到下订单可能会衰减很多哈，有1000多个就不错了。然后从订单到支付完成交易的啊，这是我们的具体的数据。我们要做分析，我们其实要看转化率，对吧？转化率我们在这里可以看两种啊，上一步转化率和总体转化率。从名字上就能很清楚的看出来哈，
它俩应该是不一样的概念，我们应该怎么除呢？啊，我们来写个公式啊，等于 B2 这个单元格比上最开始的这个单元格。当然了，我们要把这个分母固定一下哈。NF4 可以去把这个分母做固定啊，它是百分比的，对吧？来个小数点后移位就可以了。啊，不对，我们不能固定这个。这样。好，这是算出来了上一步的转化率。你可以看啊，就是每一个分母其实都是在除这个第一个浏览商品这一步的分母作为分母，对吧？啊，这个应该是总体转化率，这个是总体转化率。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应该从这儿开始写，第一个肯定是百分之百，就等于以第二步比上上一步啊，这两个分母都是放开的，还是百分比小数，对吧？上一步转化率就是拿第二步比上上一步这个数值来看这个转化率啊，那第一个肯定是百分之百。我们自己写一个好了啊，可以看出它俩的差异了哈。我们看啊，总体转化率是以第一步为分母的，上一步转化率是以上一步为分母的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它虽然说的都是转化率啊，但是能够表征出来的效果是不一样的。作为一个电商网站，比如说我们去评估这个产品的转化率，那我们最后是以拿最后一步来做的哈，那我们就看总体转化率，那就可以知道，比如说有3002个 UV 进来的时候，它最后完成交易887，最后能够生成的订单啊，就是成功交易完的大概在就是比例是在 29.5%。 然后你如果看上一个转化率，其实你可以看到啊，从购物车到下单这个转化率下降的非常的厉害，对吧？我们也可以加一些效果啊，让大家能够更清楚的去看到，更清楚的去看到我们的这个好，在这儿套用格式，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变化。用数据条的形式会更清楚吧。啊，作为上一步转化率 35.4%， 这个和前后的这个差异非常大啊，它其实是一个重点，就反映出来从购物车到下单这个环节啊，这个环节的问题比较严重。那如果我们想提高整体这个流程的转化率，那我们就需要在这个阶段去做大量的文章，对吧？这是一点哈。然后下面再教大家怎么画一个漏斗图啊，怎么画一个转化率的漏斗图，这样的话大家就会非常的清楚的了解啊我们这个转化率的一个变化情况。这个漏斗图啊，我们主要是看整体的转化率啊，我们还在下面做一个图表，可以先把所有的数据复制，然后我们选择性粘贴啊，粘贴，然后转置啊，包括了原来的这个值和公式啊，它其实就是换了一个横纵轴，对吧？横纵轴，我们看总体的转化率。我们要做在 Excel 里面做这个漏斗图啊，我们需要做一个站位的数据项啊，其实就是为了让我们更好的去对齐，居中对齐我们的数据。我们怎么做呢啊？有一个站位数据项，站位数据啊是等于第一个数减去当前的这个值除以2，
减去上一步的值除以2啊，就是进入的总人数除以当前的人数除以2。第一个就不用写了啊，我们是从第二个开始，拿第一步的这个值减去当前这个阶段的这个值，除以二，这个值要固定。对，可以看到是这样，是吧？第一个就是零，然后我们把这些数据选择出来一个条形的数据框。其实已经看到了哈，红色的其实就代表我们现在要看到的数据，它其实有点像漏斗，但这个漏斗是翻过来的哈。我们怎么处理呢？我们在这个纵轴上啊，点这个坐标轴格式，进来以后选择逆序，选择逆序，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漏斗已经初具形态了哈。然后我们把这个占位的蓝颜色的啊选中，点右键，最底下有一个设置数据的系列格式，在这里面填充，选择无填充啊，然后把这个颜色我们可以换一下，换成我们之前看到蓝颜色的哈，纯色填充蓝色啊，然后把这个纵的分割线去掉，这个也可以不要，在上面添加数据标签啊，这就出来了一个非常清楚的哈，数据坐标也可以不要哈。一个漏斗啊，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转化率的漏斗模型。有了这个形式哈，我们就可以做很多的这个分析工作了。分析工作啊，主要做三种哈。我在这边给大家写一下哈，这样的话大家更清楚。一个叫做趋势的分析。一个叫做比较，还有一个叫做细分分析。什么概念呢？啊，我把这个拽出来，大家可能会看得更清楚。趋势其实是和时间有关联的，对吧？我们可以叠加时间的维度和变化。它适用对某一个流程或者其中的某一个步骤进行改进和优化的效果监控。趋势的分析啊，我们刚才说的那种啊，从购物车到下单这两个环节之间，它们有先后顺序，是吧？先后顺序就直接导致了，你可以看这个漏斗这块衰减的特别厉害，收口收的特别狠啊，所以就说明它这块是有问题的，这个是一个趋势的分析啊。还有比较的分析，通过比较不同类型的产品啊或者功能以及使用流程的转化率，我们可以发现存在的问题。比如说啊，我们这个流程是一种转化率的漏斗，可能我优化了我某个环节，我把购物车的环节省掉了，那我再看它的这个转化率是什么样的，那我就可以去做比较了，是吧？我可以看我整体的这个转化率最后是不是有个提高，就是 29.5% 这个数值是不是会上升，因为我少了其中的一个重要的环节啊，整体转化率是不是会提升？这就是比较。还有一个就叫做细分哈、啊，我们去区分不同的商品啊，或者是不同的用户啊，比如说是买电子产品的，或者是买母婴产品的，它的这个漏斗转化率是什么样的啊？我们可以进一步的细分。这个啊，就是我们说的转化率哈、啊，转化率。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啊，尤其是和我们这个
KPI 的指标是很有关联性的啊，这块的数据分析其实是可以形成非常规模化的啊，包括是各种维度的细分都可以去做啊。给大家讲的只是一个方法哈、啊，只是一个方法。那这里给大家留一个小作业啊，就是关于转化率的这部分。那你想一个你自己负责的这个产品的关键的流程。关键的流程去考虑它分了多少个步骤多少个步啊，然后你去采集一下具体的数据，看看它的这个转化率是什么样的情况啊，看看你负责的这部分流程的转化率是个什么情况，然后画出一个漏斗图来，用 Excel 画出一个漏斗图来啊，这是一个作业哈、啊、然后再跟大家看一下啊，其实我们在这个互联网上这个是百度统计啊，百度统计。统计.百度.com 啊，它其实就是很好的一个流量分析工具啊，流量分析工具，它底下有这个具体的演示。我带大家看一下啊，它里面其实是有这个功能的啊，有这个功能的。进来以后，这里面都有很多数据。我们刚才说这个 UV 哈、啊、,UV 是很关键的一个数。然后在左侧有一个转化路径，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说的转化漏斗哈、啊。当然这个漏斗没有画完啊，它只有两步，这只是一个那个 demo 的一个演示。我们可以看它第一个啊进来有多少个次数，然后进到第二个页面有多少个人，它的转化率是什么。这里还会有具体的细分啊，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细分分析啊，有哪些链接进来的啊，它的占比是多少，然后又有多少是离开了啊，这就是它下游的一个细分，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具体的一个互联网产品上面在做这个漏斗啊，大家有时间还是可以去看一下的，然后看看它是怎么做的啊。包括其实我们那 Excel 同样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工作，做这样的一个图出来啊，做这样一个图出来。这块就是跟大家讲的这个转化率啊，转化率。